现代台语版圣经以西结书第32章，第12年12月初1，上主对我讲：人子啊，你着为埃及王做哀歌，甲伊讲：你想讲家己伫列国中是少壮的狮，其实你是海里的海怪。你伫江河拍喷，用骹拉水，互河水变落。即悬的上主安尼讲：伫真侪国家的人民聚集的时，我要拍我的网，甲你掠起来，叫因甲你拖上岸。我要甲你ฮ็伫涂骹，等伫野地，互你做空中的飞鸟甲地上走兽的食物。我要甲你的身躯等伫山里，用你烂去的尸体，甲山谷吞填。我要互土地淋你的血，互你的血淹到山岭，种满江河。我消灭你的时，要热砍天，互星辰乌暗。我要用密云热日头，互月亮嘛袂发光。我要互天顶的光体袂阁发光，互你的土地陷入乌暗。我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告：我互你伫列国中灭亡的消息传到你毋捌的国家的时，我要互遐的人民的心惊吓。我伫列国面前用刀剑的时，因的人民要因为你惊吓，君王嘛要因为你蹑蹑跩。你倒坏迄日，因拢要为着家己的性命不时皮皮喘。至悬的上主安尼讲：巴比伦王要举刀攻击你，我要用因的战士消灭你的军队，因是列国中上凶恶的。埃及的夸耀要彻底消失，伊的军队要灭亡。我要杀死河边的精星，无阁有人甲精星用骹拉河水，互水落去。迄时，我要互因的河水清清，互河水亲像油，宽宽流。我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告：我互埃及拍荒，土地无剩半项，甲伊的住民拢杀死的时，因就知我是上主。这是一首人哀伤的时唱的哀歌。列国的女子要为着埃及甲伊的人民唱这首哀歌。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告：第12年某月的15，上主对我讲：人子啊，你着为埃及的军将啼哭，因甲其他强国的人民要受迄落地深的所在，甲遐已经伫阴间的人做伙。你着对因讲：你想讲你上水哦，你落去深坑，去甲无受割礼的人做伙。因要甲遐互刀剑杀死的人倒做伙，倒已经出手。埃及甲伊的人民拢会互人杀死。伫阴府上强猛的战士要甲埃及以及甲伊结盟的国家讲：遐个无受割礼、互刀杀死的人，拢落来倒伫遮。亚述甲伊的战士拢伫遐，伊的战士待伫四周围，因拢互刀剑杀死。因的坟墓伫阴间极深的所在，伊的战士待伫四周围，
因拢是互刀剑刣死的。因在生的时，人非常惊因。伊兰甲伊的战士拢伫遐，伊的战士待伫四周围，遐个无受割礼、互刀剑刣死的人，拢落伫阴间。因在生的时，人非常惊因，打死啦。因甲所有死的人相款受侮辱。伫遐个刣死的人中间，因为着伊兰做一顶面床，因的战士拢待伫四周围。因是无受割礼、互刀剑刣死的人。因在生的时，人非常惊因，打死了。因甲所有死的人相款受侮辱。米色、土巴甲因的战士嘛伫遐，因的战士拢待伫四周围。因拢是无受割礼、互刀剑刣死的人。因在生的时，人非常惊因。因无甲遐个古早的勇士做伙埋葬。遮个勇士带军器落去阴府，刀剑做枕头，做刑罚嵌伫因的头壳顶。因在生的时，人非常惊因。法老，你要互人喙骨分尸，倒伫无受割礼、互刀剑刣死的人中间。伊当嘛伫遐，叶王甲所有的领袖，虽然是勇猛的战士，毋过嘛要甲无受割礼、互人刣死、甲落阴间的人倒做伙。所有北方的领袖甲西顿人嘛伫遐，因的权势莫互人恐慌惊吓。答应嘛甲无受割礼、互刀剑刣死的人做伙倒伫阴间受侮辱。至悬的上主讲：埃及王看见遐个国家的灭亡，会为着互刀刣死的军兵感觉安慰。虽然我捌用埃及王互世间人惊吓，毋过伊甲伊的军队嘛拢要甲遐个无受割礼、互刀剑刣死的人倒做伙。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告。